大家好，我是爱元神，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到七女四周本261-263，破灭之时红莲冰河与红莲魔女越过冰霜与烈焰到七深海龙西加一寄巨蛇264-266，应诸路禁止游泳自食自蛇到七黄金王兽267-268，犬神家的末路黑夜呢喃。这期视频我们来收集女士周本的三个成就。我们需要准备一个火元素角色，最好是邦尼特，他招平挂火。来，我们打开地图，来到道七城下方借的副本，借的副本要推往主线剧情才有。好，来到这之后，我们进去挑战女士，建议选择最低难度，然后开始我们的单人挑战。进来之后，我们先对女士进行输出，把她打进第一状态。同时需要注意的是，场上四角的四个热源机关我们不能打破。第一的成就就是在不打破第一阶段四个热源机关和第二阶段四个冰原机关的情况下把它击杀，能拿到我们的第一的成就。第二的成就则是不使用这个火蝴蝶，烈度火蝴蝶是快速破盾的，我们不能使用烈度火蝴蝶来攻击它生成这个冰姐，就是要全套我们的火系角色来破盾，把它这个冰姐打到融化之后，它会进入第二状态。来到第二状态也是一样的，对它进行输送就行，我们不要打破四的角的这个降温机关，就能同时拿到两个成就。最后一个成就也是和小伙伴们一起挑战女士的周本。好的，这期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大家拜拜。这期视频我们来收集深海龙蜥和一记巨蛇的成就。深海龙蜥需要小伙伴们推往渊下东的主线，一记巨蛇是因为有一个成就没有算在天地望象里面，所以留到了现在。来，我们打开地图，来到大日日语左下角立的起皮点，到 TP 点之后，我们径直走过来，从这儿跳下去，就能找到我们的深海龙蜥了。到底之后，把视角转到背后，来，我们对它进行输出。文海龙蜥的第一的成就叫硬着陆。当屏幕提示这个破坏墙体，我们去找紫色那条，然后来打破它下面立的墙体，打破之后它就会掉下来。我们就能拿到第一的成就玉珠继续。第二的成就是要同时击败这两者，因为你击败一个的话，另外一个会潜入水底，所以压血量的时候小伙伴们注意一下，要一起压，把他们两个都击败就能获得我们的第二的成就。小伙伴们是不是以为我又要说和别的一起来击杀深海龙蜥，可惜没有第一的成就。之后是我们的一记巨蛇，小伙伴们应该还记得这个吧。一记巨蛇还有的成就是自噬之蛇，但它没有算在天机望象里面，我会带小伙伴们在后面的。这里是操作视频，等它吸取能量的时候，我们用流明晶石两边都绽放一下，把它碳化就能获得记的成就。那屏视频应该是黄金王兽，之后是道奇的怪物。好的，那么这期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这期视频我们来收集黄金王兽的两个成就，我们需要在队伍里面准备两个能快速挂岩的角色。来，准备好之后，我们打开地图，来到贺庄最下方这个起皮点。到起皮点之后，我们把视线转到东方向，然后从这跳下来去找黄金王兽。为什么一个璃月的人物突破材料居然需要到期的？难道到期是璃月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开一个玩笑。来，我们正式进入主题，我们先来压低它的血量，等到黄金王兽血量做半的时候，它会向我们释放这个技能，在地上产生三个狼头。我们用云锦查暗翼或者其他能快速断岩的角色连续激活两个狼头，就能拿到我们的成就。这个成就需要的时间挺短的，小伙伴们要注意一下。
然后正常的把他击败。黄金王兽只有两个成就，一个就是张才记得，另一个就是和仨小伙伴一起击败黄金王兽。好的，这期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大家拜。